iPhone 来了，苹果烂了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昨天先看气象》，气象看昨天先的。明月台风在昨天下午4点左右登陆伊豆半岛啊，在登陆之前呢、它的外围风雨已经影响了新深圳的苹果，很多苹果都掉到水里烂掉啊，所以啊，台风还没来，苹果就掉了啦。登陆之前它是20公里的时速啊，登陆之后它变成40公里的速度向东京前进了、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这边已经离开副热的高压的限制，还有右边这个漩涡限制，加上本身呢雨下了很多，它开始减肥了。原本在伊豆半岛下水60毫米，一路走一边下的时候它下到200毫米，剩190毫米，因此它变得越来越轻了。体重轻的时候它跑得更快，旋转得更快啊，所以它朝这个速度一直往东京前进，深度的出海。原本预测它在日本附近就会慢慢消失了，没有想到它像脱缰野马一样朝向东北方向，一直朝向库位岛去啊，因此这个台风系统非常的长啊。我们从天气图上面可以看见，明月台风所携带云雨量非常大，除了从东南方向引进过来的，还有从西洋方向华中地区所拉进来的云系都会集中往日本跑啊，因此这个云雨带会下在日本，在下在华中区的比较少，但是还是有可能下在河北啊、山东一带都是有雨，甚至少部分会到上海啊，因此啊，这个云雨系全部跑到日本，因此日本要相当担心这次的水灾非常的严重啊。不过啊，在太平洋还产生一个气压叫9EW 啊，我们在画面上可以看见呢、从台湾东部一直到华东地区，整个红红一大片都是高压地带啊。目前在菲律宾东方海面形成一个 9EW， 专家预测它会往西北方向，会再来到台湾附近了、但是还要突破这个障碍，还是一个相当大的努力啊。到底 9EW 能不能形成九号台风马鞍呢？还是会在这个高压下慢慢消失呢？请继续收看《主持人金看气象》，气象看主持人金，拜拜。